俄罗斯在克里米亚地区的新费德罗夫卡机场突然传来了阵阵的巨大爆炸声。同时呢，根据现场观众公布的照片来看呢，这座机场上空升起了巨大的蘑菇云。不知道的这还以为是北约国家给这座机场投放了蘑菇弹，毕竟乌克兰手中早就没有了这种战略武器。同时呢，此次爆炸很有可能会重创俄罗斯海军的陆地航母。也许很多人会纳闷，什么叫陆地航母呢？当然是大名鼎鼎的尼特卡陆地航母。至于这个陆地航母究竟有什么作用呢？咱们之后再说。首先要说的是，新费德罗夫卡机场呢，属于俄罗斯海军的舰载机停放基地，而且这座机场呢，距离奥德萨只有300公里左右，距离扎波罗热与赫尔松呢只有100多公里，而且俄罗斯此前派出空天军对乌克兰本土实施轰炸呢，所有的战斗机基本上从这座机场起飞。那么是不是可以认为苏57也停放在这座机场呢？当然可以。对此，根据现场民众所透露的信息呢，当时新费德罗夫卡机场爆炸之后呢，天空中出现了蘑菇云，甚至在1分钟之内还持续出现了12次巨大的爆炸声。同时呢，在半个小时以后再度发出了爆炸声。不难看出，仅仅是从爆炸声来判断的话，俄罗斯此次损失非常大。那么是不是乌克兰干的呢？毕竟此前乌克兰可是使用了海王星反舰导弹以及鱼叉反舰导弹，重创了俄罗斯黑海舰队，同时使用美国援助的海马斯多管火箭炮，重创了赫尔松地区的3座大桥。按照乌克兰手中目前的军火装备来看，很有可能是乌克兰干的。那么就在这一消息刚刚公布之后呢，乌克兰紧急澄清，不是我干的。也可以认为乌克兰十分害怕自己背了黑锅，毕竟这座机场对于俄罗斯而言有着极为重要的作用。因为这座新费德罗夫卡机场中呢，有大名鼎鼎的尼特卡陆地航母。这个陆地航母呢，主要是由苏联时期承建，仿造了航空母舰的飞行甲板，总长度达到290米，配备了2个蒸汽弹射器，也就是说拥有2条蒸汽弹射加速装置。同时呢，它在这个陆地航母上还有4条阻拦索，可以说这完全就是按照航空母舰的飞行甲板所打造。毕竟它可是拥有上下3层，累计使用了1.2万吨钢材。除此之外呢，这座机场中还停放着俄罗斯60架多种类型的战斗机，除了苏30 SM 和苏24之外呢，很有可能还停放着苏57。按照俄罗斯国防部公布的消息呢，此次爆炸是因为航空炸弹被引爆之后引发了连锁反应。对此，外界认为是不是俄罗斯地勤人员又抽烟，然后将烟头丢在了航空炸弹之上，进而引发了整座机场的大爆炸呢？不排除有这种可能性。虽然俄罗斯目前还没有公布具体的原因，但是如果尼特卡陆地航母遭到重创的话，那么目前俄罗斯海军手中没有库兹涅佐夫号航母的情况下，就意味着舰载机飞行员无法继续进行舰载机飞行训练。虽然说此前在克里米亚还不属于俄罗斯的时候，后者呢在北方舰队的总部建造了一座舰载机训练中心，但是和尼特卡相比呢，完全不是同一个级别。更为重要的是，如果真的是俄军士兵因为失误导致新费德罗夫卡机场发生了如此大的爆炸，那么俄罗斯真的应该长点心了。如果此次爆炸摧毁了苏57战机，那估计俄罗斯恨不得将那名士兵当场击毙。毕竟苏57战机俄罗斯手中所拥有的数量也就是1只手的数量，如果说在此次爆炸中出现了被损毁的情况，或者说出现了当场变为废铁的情况，可以想象一下莫斯科究竟会有多么的生气。这可比当初黑海舰队门户舰艇莫斯科号导弹巡洋舰沉没的消息更加让人难以接受。至于此次事故究竟是因为什么，还需要等待俄罗斯进一步的消息。但是前线俄军士兵
或者说参加俄罗斯对乌特别军事行动的俄罗斯官兵都应该长点心了，不要让这种情况再度出现，否则的话会影响俄军整体士气，对于俄军部队而言绝对不是一个好消息，或者说不是一个好现象。毕竟俄罗斯可是全球范围内能和美国掰手腕子的国家，如果出现这种低级错误，会不会沦为其他国家的笑柄呢？所以说俄军士兵长点心吧。本期视频咱们就分享到这里，感谢观看，再见。